高二了吧？哎，哎，你挡住我了。没啊、哎，我和你一个方向。你下车干什么呀？一起回呗。就是啊。 哎，哎，别走啊！包沉不沉啊？我帮你拿。认识一下嘛，别不说话。就是啊，路是啊。送你回去。你们俩认识啊？转什么转？ 真回去，走，走，走。 昨天高三有人打架，被老师撞见了，拉回学校，全叫了家长。我看见了，好像伤得不轻呢。 你认识啊，我妹的朋友。 哎，这次语文没考好。你今天晚上去我家吃饭做作业。嗯。怎么了？你也没考好？还行吧。拿着。哇，谢谢哥。跟我还客气。我哥都买的，你喝吧。 也没说请我喝，万一就是临时放在这儿，一会儿来拿呢。特意放你手边的，跟他还客气，喝。